嗨，这不是梅里人翻译，现在看是梅里人生。我们现在要前往一个非常厉害的地方，可以试试熟悉的地方。我们要去澳门玩，不是，我们要去澳门工作喽。这次翔多艺术节，他邀请我去涂鸦。哦，这次是唱歌了。卖脸是一件事，然后卖唱歌是一件事。我现在还能卖创作能力。那到时候你们会很无聊，我是说真的。没事，我们已经想好我们要干嘛。带我走。OK， 朋友，那我们等等就澳门见，拜拜。好重哦！哎！哎，各位，我们到了澳门了，我们先出关，剩下再说。好重，说吧。OK， 米娜莎，我们现在准备前往我们的饭店 check in 完之后，再看哪一间赌场好去。我们今天要玩翻马考。第一次来澳门的时候也是去涂鸦，在澳门玩那个骰宝，从20块港币。我赌到了400块港币，我再倒数200块港币。你有去过赌场吗？没有。走，我带你去感觉一下什么叫做刹不了车。不是我不愿意刹，是我刹不住。今天我来赢伯尼塔的奶粉钱。他还喝奶？我总得找一个名目嘛，他喝不喝奶已经不干你们屁事了嘛。重点是我要赌啊。在为以后伯尼塔的双语国小赌一个未来，他会不会英文，他会不会 English， 就看我这一道了。总之，我们先去饭店，剩下的我们等一下再开始记录。拜拜。Hey, the famous hey。各位，这就是我们在这边非常充满设计感的一个房间，有一只充满设计感、普普艺术的大香蕉。你看胶皮。还没割，我的行李箱应该是放这边还是放那边就好？对啊，这边有棵树，我们先把这棵树移走。树吗，宝贝？我是谁？树吗，宝贝？我们的厕所长这个样子，你看，就是我洗澡的时候，我就可以照着镜子看我自己洗澡。对啦，今天我的房间差不多长这样。反正我今天就是孤单寂寞觉得人一个人睡这边啦，好不好？还是我们两个来陪你睡？不要，白痴哦。好啦，真听不过你，你来呀、啊，你来呀、啊。嗯，期间限定，冰冰姐宝可梦。好，这次来是什么活动？这次是叫做翔多国际街头艺术节。澳门的朋友他们办的，前几天我们会在澳门走走看看，然后礼拜六礼拜天的时候我们会开始画墙壁，你会看到我展现才华的一面。Yes sir。那要两个八吗？去你妈两个八！今天我涂鸦，我不会饶舌，我不会饶舌，涂鸦好不好 ？Graffiti OK。好，就这样，拜拜。这就是假日。艺术是无处不在。那来到我们美食美。年轻小伙，喜欢小姐姐吗？艾特出你的好兄弟。有八公，你知道吗？飞，他们现在会自己飞了。是个明星啊，啊！海鸥呢？宝贝，这里真的很矮。
tell, everybody tell, everybody tell, yeah。这是柿子有口臭，舌苔很重。你看我这样挖一挖挖一挖，舌苔挖出这个钱币，嗯，好臭哦。带他去刷牙了。带你们看一个地方。妈祖顶神，阿弥陀佛。来，各位，刚到澳门，小试一下手气。今天如果赢了，林北，我也不卖脸，我也不卖艺，我什么都不做。直接带大家一起飞，成为我的党旗股东啊！等一下，一进去大杀四方 ，Let's go！ 你怎么了？各位借我300澳币，我去翻本。你输光哦，输好的翻转人生呢？那你等一下借我300块翻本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你不要走啊！借我300，你借我300，你借我300。赌输归赌输，投资归投资。今天的我永远要战胜昨天的自己。昨天输了，但我今天要认真的工作，用工作的痛苦忘掉输钱的痛苦。我准备开始画画。我今天画的是这个铁门。2.5的手臂，就是这么大。我现在要画我的字，然后我以前涂鸦的名字 X I E N 写，所以我就把字写出来，让大家看一下我真的会涂鸦。但在这个之前，我要先跟他介绍吧，把这个铁门扫干净。新生画面流出，朋友，没事别赌博 ，Devil 没事别赌博啊！你干嘛？你干嘛？你干嘛？这是台湾人讲话。你学的好像哦！嗨，我们现在准备要开始了。上班喽，上班喽。好，画完了，这是我的作品。以上，很久没画，觉得还行。我第一次一个人画这么大，因为我以前不会画到上面，然后今天我连上面铁门都画黑了。然后等一下我就要拍个照，颜色、字体、跑法、厚度、outline 跟 highlight 就是亮点，对，都有做到，完美。接下来我们问到这一次 outloud 响躲的主办人阿佩，为什么会办响躲？我们办这个其实已经第五届了，本来我们澳门也有一个涂鸦公园，对，然后那时候就那个地就收回来了，然后就没有一个地方可以让大家去画，有一个很大的台风，我们这边全都淹了，就想办一个活动，用艺术来为大家打气。然后这是第五届，然后就找我来这样子。对，前面几届为什么不找我来？你是不是看不起我？这个是要稳酿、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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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酿。他的普通话已经在进步了。我知道怎样说鹦毛、鹦鹉。哎，等一下，鹦鹉的广东话怎么讲？鹦毛咯。鹦毛。我要去香港找鹦毛。普通话对粤语母语的人来说可是很难的呢。好了，先说一说，我等一下准备要洗洗澡。然后去打令，不是去赌钱，去赌钱打令不会，我是不会去的。我是一个对赌钱 love you 打，我不会去打令哦。这就是想躲澳门在地流氓阿佩，阴毛，好凶的结尾啊，阴毛。